欢迎继续锁定新闻十点不一样，我们来看到呢是植居族啊，这个词在最近非常的夯，它指的其实是日本有一群整天只窝在家不愿意外出社交的人。而您知道吗，这样的族群大概就有146万，尤其是在新冠疫情之后，这个现象更加明显。窗边书桌放一盏台灯，桌上文具公仔，还放了几本字典，看起来再正常不过的房间，是这位22岁东京青年每天窝着的地方。自分は家にこもりがちで、用事とかがないと家にずっといちゃう人で、でそのくせ人とのつながりをすごい求める人だから。大部分时间都在家，不就学，不就业，不想社交，也不想找人说话，打游戏、滑手机度过一天。とにかくもう不安で不安で、先のこと結婚できるのかなとか、未来のこと自分が仕事してるのかなとか。这在日本其实有个专有名词 hikikomori， 中文叫家里蹲，定义是连续6个月以上不太走出家门，几乎都窝在房间，如果出门也只会在家附近采买。像这位22岁男子，小学5年级被同学霸凌后不想上学，中学只读一星期就放弃，函授课程也半途而废，成了家里蹲。Hikikomori, where people withdraw for 6 months or more, it's often because they've failed to achieve a cherished life goal. Sometimes it's a failure to achieve something at university or to get a job. 而家里窝久了，负面情绪也在堆积。人生やり直したいなと思って、まあ自殺を考えたこともありましたし。但他不是最严重案例。最近では退職失業した以降に、まあ復職できなくて引きこもってしまうというケースが非常に増えたと。もう一点はですね、長期化しやすいと。つまり今50歳40歳で引きこもっている人の中には、まあ小中学校時代からですね、引きこもり続けて今に至るという人も相当数含まれていると。疫情前，日本政府曾经估计，全日本至少115万名家里蹲族群。2023再次调查，便大约146万，等于每50位15到64岁人口就有一人。东京都去年调查，就算不是家里蹲，也有将近1/4受访者经常因为负面情绪就不出门。コロナの影響でリモート授業からいざ学校が始まって登校しようとしていけないという、まあ、不登校を絡んだ引きこもり状態の方のご家族だったりご本人だったりのそういったご相談が今増えています。而疫情过后，不止日本，越来越多国家发现家里蹲根本成了全球现象。It's widespread across nations now, and increasingly as more studies are done in a variety of countries, we're finding people are having extreme social withdrawal. So it's not just something that's limited to Japan or other Asian countries.从美国到非洲奈及利亚，再到欧洲的丹麦、法国，都有相关研究。C'est principalement le contact, la pression sociale qui m'est insupportable. Ma chambre, c'est un peu un refuge, clairement. Le fait que mon fils soit reclus dans sa chambre m'angoisse beaucoup.Souvent, il s'enferme à clé dans sa chambre. Il est dans son monde à part, vraiment.这位法国妈妈很担心儿子，但光焦虑没有用，家人往往能成为改善的关键。Helping of people with hikikomori in the longer term tends to involve gradual re-exposure and reintroduction into social roles, things like work and employment. 回到日本，政府越来越重视家里蹲现象，也开始想方法伸出援手。東京都hikikomoriサポートネットです。各级政府设立咨询专线，还有精神科医师尝试用对话机器人协助家里蹲的人建立沟通社交能力。另外，九州大学也有研究，未来可能用血液样本就能及早发现家里蹲倾向的患者，尽早介入改善，甚至开始治疗。TVBS 新闻综合报道。接下来镜头是转到阿根廷，受到通膨的影响，阿根廷在今年的3月份经济活动就萎缩了8.4%。即便总统米雷伊他有提出了整洁的政策，但是仍然挡不住，也让街头的抗议频频。
阿根廷东北部教师示威失控，差点闯进地方议会大楼，政报警察赶紧喷辣椒水驱离。为人师表们要求加薪得不到回应，演变成全国教师大罢工。首都布宜诺斯艾利斯也有教师示威，有些基层教师月薪只有2.5万台币，通膨率快300%，要怎么活下去？O sea, esa persona no tiene ni siquiera para pagar la luz y el gas. No hablamos de alimentación, no hablamos de recreación, que también es un derecho social que tenemos los trabajadores. Estamos hablando de no llegar a poder subsistir en el día a día. 现在酝酿要罢工的还有铁路工会。阿根廷周四这天火车开得特别慢，不是日子特别难过的错觉，而是铁路工会不满薪资太低，干脆降速抗议，时速只有30公里，比台北市公车速限40公里还慢，行车时间增加到一倍以上，导致铁路大误点，旅客却异常淡定。Tenés que salir mucho más temprano, todo tema laboral, pero bueno, se puede viajar. 这不是阿 Q 心态，而是被通膨整得太惨，对生活不期不待。政府砍补贴，铁路公司也只好裁员。首都附近的铁路建设计划从本来60名工人砍到只剩6个人。全国建筑业一片萧条，今年至少就裁掉了10万人。President needs to realize what is happening. He says everything is fine, but many people are unemployed. People are on the streets, sleeping on the streets. We are not doing fine. 另外一个经济成长的火车头制造业也是惨兮兮。The production company I was working for lost their main client, and most of us were let go. Since February, I'm basically floating. I tried to find other jobs, but it didn't work out. 这名贝斯手的音乐梦随着失业而中断。My bass cords, cables, if something breaks down, or not even gas and transport to get to the venue.尽管通膨率已经回到个位数，但是失业跟贫穷问题还在恶化。According to latest estimates, with growth falling at the steepest rate since the COVID-19 pandemic, and thousands unemployed. 阿根廷今年三月经济活动锐减8.4%，是2020年以来最严重的萎缩。依照产业拆开来看，建筑业衰退就快30%，制造业也减了快20%。说到底，跟米雷伊的尊杰政府开支政策都有关系。经济惨，物价贵，阿根廷人穷到得出国血拼。En la maleta ya tengo bastante ropa interior, que es muy barata.像这位拖着大行李箱的阿根廷游客挤满邻国智利首都圣地亚哥的购物商场，原来是阿根廷物价飙涨的速度比邻国还快，加上阿根廷政府一直不愿意放手让比索贬值，比索在邻国的购买力反而比在国内还强。La ropa, los chinesLo bueno es que bueno, en Argentina es invierno, entonces toda la ropa de invierno ya me compré la temporada más o menos. Pero suéteres, las camperas, todo muy barato, la mitad.No, la verdad que los precios son un tercio de lo que pagamos nosotros en Argentina. Zapatillas, ropa, electrodomésticos, ¿qué más?los teléfonos celulares, todo. 阿根廷还有一个怪异现象，就是今年大豆收成之后，农民宁可囤积大豆也不愿卖钱，因为今年国际大豆的价格下跌，收购价几乎崩盘。También hay una cuestión de precio que al caer uno trata de no, o sea, de cuidar ese precio de venta.El mercado internacional tuvo una caída muy fuerte y los precios de los granos terminaron yendo para la posición de cosecha en Argentina a los $270 por tonelada, punto donde el productor registraba pérdidas en esos niveles de precio. 更雪上加霜的是，大豆是阿根廷重要的出口经济作物，米雷伊政府又急需靠出口赚取美元外汇来偿还国家债务。然而现在米雷伊还是对休克疗法信心满满，更打算兑现竞选承诺。Anunciar que una vez que estén aprobadas las leyes bases y el paquete fiscal, el gobierno nacional avanzará en una reducción significativa de impuestos, empezando.一喊出大减税，米雷伊的支持者陷入狂欢，但能否刺激内需救经济还很难说。记者这么道。关注俄乌战火，乌克兰的无人艇在克里米亚突袭，这难道战术要调整了吗？因为就传出说，继北约之后，美国也点头同意了，原乌武器的限制松绑也可能打向俄罗斯本土。两名俄罗斯士兵落荒而逃，原来是自家 T90 坦克开一半卡在弹坑。
这个弹坑还是俄罗斯自己的导引炸弹所造成。眼看俄兵落跑，乌克兰乘胜追击，加派无人机飞抵靠近。一秒炸毁要价约1亿元台币的 T90 坦克，不止无人机，乌克兰无人艇又在克里米亚小兵立大功。这次使用的又是乌克兰自行研发的 Magura V5 无人艇，过程中还拍到俄罗斯尝试开火升空直升机，却还是无法命中。无人艇最后成功摧毁两艘俄军 KS-701 巡逻艇。同天，乌克兰也使用陆军战术飞弹系统攻击克里米亚东部的克制港口，摧毁俄国运输用渡轮。The Russian media source Astra reports that 7 vessels were damaged in the attack in Crimea, namely the pilot boat Maria, 2 ferries Avangard and Conro Trader, 4 transport and landing boats KC-701 Tuna. 乌克兰加强锁定克里米亚，而俄罗斯则继续轰炸哈尔科夫。当地一栋5层楼公寓被炸出一个大洞，消防员疲于奔命灭火，却还是陆续发现民众遗体。Був спочатку як мінімум один удар, потім через невеликий проміжок часу, це буквально хвилини, були вже інші удари. 俄罗斯无所不轰，受害的还有一处马术中心，一名志工情绪激动，边讲边哭。Це душа всіх дітей місцевих і не тільки.为了加强援乌，法德合资的 KNDS 国防集团在比利时的兵工厂加紧赶工。Si nous allons nous contenter entre guillemets de faire des opérations dites inertes, c'est-à-dire de l'usinage, du traitement de surface par phosphatation et de la peinture. 目标明年6月起，每年能生产30000枚以上的155毫米口径炮弹。援乌之余，也加强自身的防御力。D'abord celui de renforcer nos armées, de reconstituer nos stocks de munitions pour atteindre un niveau suffisant de dissuasion que pour garantir la paix en Europe. 乌克兰虽然有欧美弹药，军援打起来却绑手绑脚，因为按原本的规定不能拿弹药攻打俄国境内。It's impossible, or at least it's very difficult for Ukrainians if the Russians can just be on the other side of the border and then launch missile attacks, air attacks against the Ukraine.And they not being able to use their advanced weapons to hit back. 但在法国、德国之后，美国媒体报道，拜登也答应松绑规定，但仅限攻击哈尔科夫周边地区。根据华府智库战争研究所，若乌克兰真能使用射程300公里的陆军战术飞弹系统，那么地图上框起的区域，包含好几个俄国空军基地，都是射程范围。Remember the very beginning of the war? Yeah. We were just talking about the javelins and the stingers, but now we've gone all the way up to tanks and armored personnel carriers and anti-aircraft weapons and these huge missiles. 目前捷克当地正如火如荼召开北约外长会，讨论的也是松绑限制话题。Happily, more and more countries are following that, and I really do hope that U.S., Germany, all the others are taking down these limits. We have to give the freedom to Ukraine to protect itself. 爱沙尼亚积极表态支持，因为他们旁边也紧邻俄罗斯，一旦乌克兰战败，恐怕成为下个目标。而镜头另一边，乌克兰首都基辅开始出现囚犯兵报道，准备打仗。Залишився рік і все одно не додому, йди на війну. Потім прийняла, приїхала, благословила, сказала все. Якщо загинете, судьба.乌克兰陷入缺兵，开始征召囚犯兵。根据统计，迄今已经有4000多人申请从军，但实际还要进一步体检或法院批准后才能上战场。《点新闻》综合报道。中共的军演虽然只有短短的2天，但是像是给国军和赖政府一场防卫秋测。有学者专家就分析到，中共的演习现在会取专用的代号，就代表攻台流程操演已经模式化。大兵力围台一周过后，中国大陆解放军的针对性威吓仍不曾间断。5月30号，国防部公布了周遭空域动态，南北两处机角显示部分共机有迫近台湾。不过和利剑演习期间相比，还算小意思。
中共官媒刻意释出影片，宣称看见中央山脉。知情人士研判，很可能由当时在我国东岸24海里压线飞行的共机所拍摄。但海空军、海警大举对台发兵的最终效果，文宣影响力远胜于火力。其实他这次重点是在心战，认知作战，也在释出相关的影片，不管是对他公台的六大神器啊，或者是等等之类，做的比较浅显易懂，主要是让没有那些背景知识的人也都看得懂。一开始公布大家就已经知道，他没有宣布说禁划设相关的禁航，或者是说禁止船只飞机进来，代表其实他就是不会有。5月23号上午，解放军东部战区猝然宣布演习展开，各式犀利杀气却都只在影片之内展现火力。事实上，4月19号新成编的信息支援部队可能已在党的指挥下，在这局小试身手。相关的装备拉出来，然后我跑一趟全流程的东西，但是我不发射。那这次我们讲的联合利剑，应该就是基本上就是一个全军的一个。公台的一个全流程的一个演练，当演习的名称已经系统化，专家进一步研析，联合利剑2024 B 或 C 差别只在于规模或发动时机点。除了两岸关系持续下探，我国政府元首出访或是国外高阶行政官员来台，都可能被视为碰触红线。这样的演训，它必然会需要长达数个月以上的准备，不管是计划也好，或者是物资的准备、部队的集结也好。也就是说，不管赖总统上台的时候，他的就职演说说了什么，类似的演训都会进行。比方说，参演部队的规模，它可能可以再扩大或者缩小一些。那又或者是说，是不是在台海或者是在沿海地区进行实弹演练，还是就没有实弹演练？火力也并非规模的绝对标准。进一步和前两次围台行动相比，这回正规军演跟战备警巡同步执行，造成的压力更甚于一般灰色地带冲突。通常我们为了避免事态升高，一旦中共的海警的船过来，我们当然不可能用海军去跟他对抗，所以我们必须用海巡，我们必须用海巡去试着拦截他。那但是这种情况之下，如果对方分阶段来进行，那对我们的兵力而言，其实当然是相对来而言比较有余裕可以去应对的。那同时来的时候，我们当然海军、海巡、空军可能就必须要联合去，就是同一个时间都撒出去应对这些威胁。那这个对我们来说当然是兵力调度和那个和人员包括士气啦、物资啦这些东西的消耗上面更大的挑战。威慑力道看似持续增高，其实这次演习中共对于外界反应还有些顾忌。国防部这边掌握敌情的动态，当然不会完全只有靠我们的力量。和2022年佩洛西访台后的报复行动相比，解放军划设的演习区域更加接近台湾东岸，却在宜兰的外海留出大空档。用意之一是完全避开日本专属经济区，也防止美国合理介入。当时日本认为说哈，他的飞弹试射有5枚是掉落日本所划设的这个经济水域，所以当时日本是有比较明确、强烈的一个向北京的一个抗议。所以在大的这个美中关系的这个架构之下，这个北京对台祭出这样的军事演训，它会拿捏里面的一个强度跟所谓的后续的一个作用跟效果。出手维权却要顾虑再三，中共箭在弦上，不得不发的根本目的，原因之一是阶段性缓解内部压力。他的爱国主义就是我们讲的民主主义慢慢兴起，所以其实你如果说我对我们这边的一些言语或者一些文告如果没有一些回应，那中国大陆内部也会有一些反弹。我觉得它是出口转内销，最主要就是告诉大陆内部说，哎，你看我有采取行动，我有对台湾做施压。然而，中共对于两手策略再熟悉不过，恐怕已经不是拐个弯、大走民间交流，问题就能彻底解决。就像是赖清德总统在就职演说里面所特别强调的，要用对话取代对抗，要用交流去取代围堵，很大的重点还是取决于赖清德总统在行政上，你的政策的未来希望达到什么样的目标，你希望有什么样的两岸关系。军事为政治服务是不变的定理，如果国军的任务是保家卫国和洞悉敌人，当局者的义务就是尽可能化危机为转机。 TVBS 新闻李伟华、叶伟甫台北报道。
北漂族这个词现在恐怕要换成中漂族了。根据统计就发现，台中市的人口已经连续好几个月都是正成长。已经移居台中八年了，不像其他的北漂族选择这个城市是为了这个原因。我觉得台中就是市容很漂亮，然后天气非常的稳定，对，我觉得这两个点是，当然还有生活步调啦，也是蛮符合我个人的需求。曾经也在别的城市生活过，后来还是选择台中。他认为其实中部去哪都方便，并没有像以往必须得要去台北才能有好工作能发展。我觉得台北当然它的选择比较多，还有很多我们没听过职业等等的，但是因为可能个人的因素，就是就是在中部反而对我而言是我觉得 CP 值蛮高的啦，真的一般来我就觉得我要定居在台中了。渐渐的看着它的发展，然后当然也在这边交了蛮多朋友，对，然后就是自产方面也是努力中啊，等等等，我觉得整体的规划我自己就是想要留在这里居住，然后我也看好它未来的发展。也因此台中市这个月初开心召开了记者会，迎来了第285万名的市民朋友。在2023年，台中市的总人口数来到了创新高，他们新增了31450人，而他们来自哪五大县市，就是彰化、新北市、南投还有台北市跟高雄市，而其中有高达96%，11618人都是来自双北跟高雄的中漂族。2010年台中县市合并升格后，全市人数当年来到了266万人，接着每年都一路向上攀升，尽管疫情期间有减少，一直到2020的282万，甚至一举连续至少16个月正成长。市府也归纳出原因，交通、经济、福利规划、各项建设的推力，都让台中成为近来移居人口最多的城市。我们的这种全台湾的市民用脚去投票，因为你用手投票是投看谁出来，用脚投票就是把户籍搬到我们台中来，哦，这就是最好的这种投票方式，所以不断的人口一直增加。所以我们北屯、太平、乌日这几区都是人口增加了很多的地方，增加了这几年增加了4万多人。整个台中市我们都在建设哈，像这种过去很多人没有做的南山节水沟啦、大肚的这个连续彰化的桥啦，或者是接华南路啦、和美大桥、华南路，这都过去没有做的，现在都在做。市府评估预计在4年人口渴望突破300万人，而且从生活机能来看，这里特有的商务消费市场以及相对低的店租成本，餐饮业在台中渐渐也发展出这里特有的商家品牌，独家的海派食衣住行风格也引来更多商机，再加上演变成餐厅豪宅化，舒服的消费环境都让现今的台中更加不一样了。这些其实如果都没有一个好的规划，那它可能就会造成这个，就是说另外的一个影响，就是生活品质跟都市发展的一个问题，之后可能要用更多的资源再去做解决。台北就是因为过去都是所善之区，那产业啊人口都往这边去做集中，可是其实我们的一个都市的一个发展，它就只能这个穿着衣服改衣服，那所以这个有它的极限嘛，那所以导致的结果就是说，刚刚讲它虽然薪水高，但是它房价高，可是它的生活品质可能就不是那么的好，所以对比到台中，他生活品质就会好很多。确实高物价高房价，北部把人口往外推，让年轻人却步，认为留在中南部就好。专家也提醒，必须要把其他县市当作借鉴，得要把相关建设提前做到位，都市规划更绝对不能草率。 TVB 新闻李明慧、谢伦台中采访报道。我们努力工作提高薪资，就是希望可以及早财务自由，但是开源也要节流。专家就提醒，想要累积财富别当月光族。那我的玉米笋是它是专有品种，所以跟市面上一般的玉米笋口感会比较香甜清脆这样。
充满自信介绍自家产品。26岁的青农林浩平，大学念的是设计，毕业后决定回到云林老家，认为与其离乡背井帮别人赚钱，不如回乡从农栽种玉米笋，不仅仅是为了兴趣，也认为前景好。去年的话是很幸运的帮我创造1.2亿，这样就是可能会比较辛苦一点，因为做农作物其实有时候可能要早起，然后早起呀、也有可能晚睡这样。去年赚近10万收入，证明就算不从事科技业，同样也能领高薪。也因为玉米笋品质优良，受到超市通路青睐。因为现在基本上小农的通路大概300多家，所以他们也会帮你安排规划，就说他们会可能会说该怎么去安排你去种植？他说：“价格定在哪？”其实他们都会帮我们这些农友帮助，给我们帮助这样。事实上，在2015年开始就在尝试这样的一个小农的计划，目前已经铺到大概483家店哦。那我们跟160位的农友合作，那目前在这个蔬菜类的业绩的话，也占到我们快9.3%的一个业绩哈。那所以成效是相当的好。年纪轻轻不到30岁，林浩平就打造了属于自己的玉米笋王国。面对一大笔好不容易取得的财富，他也有自己的理财规划。7至8成的资金呢，我都会拿去投入我新的场域、新的设备，让我未来发展可以扩大我的，可以扩大看可不可以变成2亿。对。那剩下的2至3成呢，就是可能去储蓄啊，投资一些股票。其实许多人会和林浩平一样，会把钱一部分拿去定存，一部分拿去投入股市。求职网日前就做了一份调查，有高达87%的上班族投资理财是以基金、股票为主，再来是保险及银行定存。但专家也提醒，想要累积财富，停止浪费，认真储蓄是关键，包括停止失控购物、浪费食物及停止当月光族，建立起良好的节约理财习惯，才有机会累积财富。信用卡可以加减掉，外国流行那个叫什么 debit card， 就是指说它就是你有多少钱就花多少钱，因为信用有时候会过度的忘记自己的这个资金的水量哈。因为你如果现在说客制花费也是可以，就是逐项去思考哪些是必须，哪些是想要欲望。那如果是属于必需品，你就非花不可嘛，好，对不对？想要跟必要的差别，这个基本上就可以，很有效的，可以克制那个消费，可以存到更多钱。尤其是刚出社会的年轻人，踏入职场后，越早开始强迫储蓄，越早有累积财富的机会。很多人理财是将收入减掉支出，剩下来的再拿去储蓄，但其实呢，这是错误的观念。想要变有钱富人的存钱法呢，是将收入减掉每月的储蓄，剩下来的才是可以花费的金额。这样一来，不仅能强迫储蓄，也能有效地控制支出。先存钱再花钱，虽然是变相减薪，但未来却能存到更多钱，剩余下来的钱再拿去做其他开销。不要有一个错误概念，就是好像我每个月只有领这个3万出头，我就是要尽量享受生活，都把它花光，没有任何留下来的储蓄或者是投资的一个计划。正确的观念应该是这个收入先减掉储蓄或投资之后，才是剩下的，才是所谓的这个生活的一个开销跟享乐的一个这个支出。辛苦赚钱，想要提早财务自由，但也需要定明确目标，制定理财计划，才能钱滚钱，创造更大财富。TVBS 新闻，黄冠伟、刘彦轩台北采访报道。但有财富也要健康，胆管癌症你应该就比较少听过了，这是一种相对罕见的癌症，早期症状不明显，容易忽视。胆管癌又称为胆道癌，它发生在胆管的内部。临床上，胆管癌依照发生的位置分为肝内胆管癌以及肝外胆管癌、肝门周边胆管癌与胆囊癌。台湾国内每年约2300人新诊断出胆管癌，其中超过6至7成的病人诊断时已经晚期，5年存活率不到10%。事实上，胆管癌确切成因尚未完全明确，但一般认为
胆管癌可能与胆道系统的慢性发炎、胆结石、胆管感染以及某些遗传因素有关，而主要风险因素包括年龄、肥胖、吸烟、长期接触染料或化学物质，以及患有慢性肝病或胆管疾病的人。由于其早期症状不明显，许多患者在发现时已达到晚期，常见的症状包括黄疸、上腹部疼痛、体重减轻、食欲不振等。如果有出现以这些症状时，应该及时就医进行进一步检查。胆管癌的治疗通常需要综合多种疗法，像是抽烟、酗酒、肥胖、糖尿病、高血脂，或者有 B、C 肝、有肝硬化、胆道结石的民众，有可能比较容易产生胆管癌。有些极少数的情况也会啦，像是天生的这个胆道扩大。肝内、肝外胆管癌的话是又不太一样哈，比如说肝内胆管癌是主要包括肝门周围的胆管癌，然后那肝内胆管癌的话就是在肝脏里面的胆管发生的癌症叫肝内胆管癌，那治疗上也不太一样。诊断来讲的话，当然是以超音波是最初步筛检的，那再来就是电脑断层扫描、核磁共振，还有一些内视镜的逆行性的胆道跟胰管的摄影，这些来做一个诊断的依据。肝内胆管癌因为位于肝脏内部，所以它的初型症状不明显，一般都要长到很大的时候才会出现临床症状，所以它的预后比较差。那肝外胆管癌因为位置的关系，所以有时候它长到1到2公分的时候会伴随着黄疸的出现，这类的病人比较容易早期发现，预后会比较好。早期胆管癌是以外科手术为优先选择，尽可能把肿瘤及附近的病灶切除干净，可以提高病患存活率。然而许多胆管肿瘤经常长在血管与神经丰富的肝门或总胆管一带，导致切除病灶时手术难度较高。胆管癌是一种相对罕见的癌症，盛行率在不同地区和族群之间有所不同。在一些地区，由于特定的风险因素，如胆结石、病毒性肝炎疾病、寄生虫感染等，胆管癌的盛行率可能较高。近年因更频繁的影像检查，发生率也有增加的趋势。而胆管癌的主要症状包括腹痛、黄疸、胆道感染等，然而这些症状通常在晚期才出现，治疗的选项也受到了限制。手术治疗一直以来都是胆管癌重要的治疗方式，提供病患能够治愈的机会。然而仅约 30% 的患者诊断时能接受手术治疗，大部分的病患仍需仰赖传统之化学治疗或是放射线的治疗。近年来胆管癌合并免疫治疗的大规模研究成果也发现，合并治疗的患者可显著增加癌症之反应以及延长病人的存活。胆管癌它一般的症状比较没有特异性，但是它的相对特异性首先是黄疸，特别是我们有茶色尿或是大便变成灰白色，还有皮肤痒跟右上腹的一些闷痛、肿块、肝肿大的情况，还有体重减轻跟容易疲倦、不明原因的发烧，都要小心。在抗癌治疗上，医师能透过内视镜导引进行胆管内皮肿瘤射频消融术，不但能有效控制胆管内肿瘤细胞的生长，同时延长了病友生存。只要踏出寻求治疗步伐，一定能与医师找到最适合自己治疗的方式。 TVBS 新闻，萧云强、陈如环、蒋志伟台北采访报道。AI 快速发展，但是 AI 链却是面临到缺料的危机，尤其是 HBM 供不应求，但也意外的让台厂扮演了重要的角色。AI 笔电获得 Computex 官方奖项金奖。AI 的一个演算法，360度收音，就像会议室一样 ，AI 去侦测说你后面是不是有人在偷窥你，那屏幕会自己按掉或者是锁起来。内建 NPU 处理器，独家 AI 智慧引擎，针对使用情境自动切换系统设定。比如说你现在玩游戏，或者是你要文书，那或者是你看电影的时候，它会针对你用的场景去切换不一样的，比如说画面的色彩。你要文书的话呢，它就帮你开绿蓝光，那键盘的灯可能就会比较暗掉，大家可以省电。
商务笔电纤薄机身设计结合工作所需元素，处理这个影像的时候，它就不会使用 CPU， 那它就去转用 NPU 这个处理器，那它在使用上的时候就可以达到比一般更省电、更快速的效果。同样获奖的还有 NVIDIA 超级晶片、以太网络平台、软体平台获得评审青睐。这些产品主要在于加速推动 AI 应用。我们台湾一起合作的伙伴非常的多啊，不论是对于消费者这边的 PC 这一块的，还是对于伺服器端的生态链，台湾就是重心啊。我们老板有讲过 AI 效能升级，提高运算资源的整体利用率，更少的伺服器支援相同的工作量，降低能源成本和占地面积。 HBM 是 High Bandwidth Memory， 算是 GPU 应用会用到的记忆体。我们的 GH 系列的产品会 DGX 里面他们的 GPU 是用 HBM 没错。 AI 时代来临，整个 AI 产业链动起来，最重要的是要有米才能煮饭。美超微和超微市井 AI 链仍有缺料压力，业界评估应该是 AI 伺服器必备的高频宽记忆体供不应求，以及 AI 晶片先进封装产能吃紧所导致。台厂将扮演缓解 AI 链缺料要角，抢先吃下商机。包括历程、台积电、日月光等三家台厂分别在 HBM 关键封测、先进封装扩产。台湾 DRAM 厂目前并未具备 HBM 生产能力，台厂提供 HBM 封测澳元，缓解供不应求压力。在2022年，不是全世界都把订单用进来台湾吗？接下来我们在2023年经过了一个非常大的一个存货的修正调整。以目前我们看到 AI 非常缺货的这个记忆体来讲，其实记忆体因为它是比较接近终端消费，所以它其实在2023、2022的时候，它其实是最快经历修正，而且它的报价呢，相对其他电子零组件比较透明，所以其实它在2023的时候有一个非常大幅度的修正。那在这个期间呢，我们可以看到国际的一些记忆体大厂都出现了史上甚至30年以来的一个最大的减产的动作。所以这个动作其实回来我们再看看，从去年下半年，其实景气已经慢慢的已经有一点落底。但是国际的一个趋势，或者当时 AI 的运用也大概是从去年第三、第四季慢慢开始出来，所以在那种情况下，其实存货是从一个高峰修正下来是一个相对的低档。这一次在修正的期间，我们可以观察到价格没有下来，成本是攀升的，所以这也导致呢，当大家觉得景气复苏的时候，还没有看到一个很长线订单的时候，大家不太敢去备料。AI 伺服器对于电源供应的需求是过往的2到3倍，电源技术的推进也是重要观察指标。另外，代工大厂包括鸿海、广达、伟创、伟影、英业达等业者，是 AI 伺服器与 AI PC 的重要供应来源。台湾其实是有丰富的供应链，就是说，当我如果有缺料，那可以互相 cover。目前在全世界里面的供应链，或是 AI 等等，台湾在半导体的这个供应链的紧密程度可以说是世界第一的啊！不止半导体，我们如果从 OECD 最新的一个数据来看，台湾虽然大部分是代工，但是我们在全世界产品的参与程度超过 60%。 生成式 AI 时代来临，台湾供应链在硬体领域扮演关键角色，也为缺料冲击提供解决方案。 TVBS 新闻中的荣谢贤熙、王浩宇台北采访报道。也是台湾多家厂商受惠，是 AI 超级晶片 GB200 能运转数兆的参数规模语言模型。Hopper is fantastic, but we need bigger GPUs. And so, ladies and gentlemen, I would like to introduce you to a very, very big GPU.辉达 AI 人工智慧年度盛会 GTC 大会最大亮点就是这款超强 AI 晶片。208 billion transistors, and so you could see I can see there's a small line between two dies. This is the first time two dies have abutted like this together in such a way that the two dies think it's one chip. There's 10 terabytes of data between it, 10 terabytes per second.So that these two sides of the Blackwell chip have no clue which side they're on. There's no memory locality issues, no cache issues. It's just one giant chip.
拿着最新的 AI 超级晶片 GB200， 是将 CPU 和 GPU 组合在一起的超级晶片，含有一颗 CPU 和两颗 B200 的 GPU， 其中以次世代架构 Blackwell 打造而成的全新 GPU B200 是采台积电4纳米制程，内含2080亿个电晶体。根据辉达公司公布的数据，效能是 H100 的2.5倍，也是首度采水冷散热技术。GB200 相比前代产品，在能源消耗还有营运成本上，最多可降低25倍。GB200 能运转数兆参数规模的语言模型，也代表着大型语言模型已经进入兆级参数时代。The rate at which we're advancing computing is insane, and it's still not fast enough. So we built another chip. This chip is just an incredible chip. We call it the NVLink switch.It's 50 billion transistors. It's almost the size of Hopper all by itself. This switch chip has 4 NVLinks in it, each 1.8 terabytes per second. And it has computation in it, as I mentioned. What is this chip for? If we were to build such a chip, we can have every single GPU talk to every other GPU.At full speed at the same time. That's insane.台厂相关供应链也陆续出列，从 PC 硬板上下游到 IC 载板，市场点名包括台光电、联茂、台玻等等都渴望入列。其中鸿海入列辉达最强晶片 GB200 的首批合作名单。股东大会上，董事长刘扬伟现身，更首度曝光最新超级 AI 伺服器 GB200。我们预估。今年鸿海 AI 伺服器的营收可以成长超过40%，那在整体伺服器的营收的占比呢，也会达到40%以上。那么台厂相关受惠的一个供应链，当然除了在这个伺服器的代工厂商，或者是在散热、电源供应器，还有在印刷电路板以外，那么更重要的其实是在这个半导体业，在这个先进制程还有先进封装，在这个部分掌握度最高的其实就是台积电。根据研调机构预估，辉达 Blackwell 新平台产品需求增加，供应链对 GB200 预计2025年出货量有机会突破100万颗，占辉达高阶 GPU 4%到5%左右。2024年被视为 AI PC 元年，未来 CPU、GPU、NPU 的组合将成为 AI PC 的算力基础。单模型基本上现在是每3.5个月就 double 一次。那你设计一颗 IC 从开始到结束到晶片出来，最少要一年，甚至1年半到2年都有可能。那所以变成说，你的下一代晶片还没出来之后，你就先把它叠起来。叠起来用意就是让它的算力增加更大，增加更大之后，它才能跑得动这么大的模型。最新的不管是这几代的晶片，其实它最大的差异就是堆叠，然后散热加了一些水冷啊，这加了一些散热板这样。GPU 它其实强的就是它堆叠的更多，然后扩更多，然后散热跟水冷加的更多这样。市场传出一颗 GB200 超级晶片价格可能高达7万美元，相当于台币225万。随着辉达 AI 晶片不断升级，也渴望带动台厂 AI 供应链。 TVB 新闻于欣和刘君台北采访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